吓我一跳。下班。太大了。来接我呀？嗯，来接你。去哪儿啊？到哪儿都行，顺道就是。想我了？别这么老。是不是想姐姐的？哎，别整哎，干啥呀？今天你可不一样啊，不能见识的。你不好呗，你这。走吧，跟姐姐玩去吧。啊，来半天了。吃饭去吧。上哪儿吃饭呢？吃啥呀？